院长说要看郭董怎么样配合大家的需求，怎么样来帮大家的忙。你要获得郭董的他的一个内心的一个愿意，所以我们会尽我们所能来做最佳的一个努力。要看怎么样来这个让郭董内心愿意，我们会尽我们所能，大家共同来努力。OK， 哦，所以各位，这一出大戏这样看懂了吗？哦，突然间国民党跟郭台铭之间串联起来了。哦，那你一定好奇说，好，第一个，我们刚才讲了什么？双边是有默契、有共识的，一搭一唱。先从中常会，再到郭办发言人，再到朱立伦，再到赵少康，以及再到今天的王金平，都在唱一出戏。这一出戏就叫做蓝郭合。而蓝郭合有没有先递出橄榄枝？有没有先递出善意？如果没有的话，国民党绝对不敢轻言妄动的。国民党为什么敢伸出手来？为什么敢递出橄榄枝？因为郭台铭也已经表态了嘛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看一下傅昆萁是谁。张荣卫是谁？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周典论是谁？哦，你想说这三个人怎么听起来不是地方派系吗？周典论、傅昆萁、张荣卫，他们叫做挺郭三大三头。看一下时间点，12月6号，今天12月7号，这是昨天的消息。归队诸侯，这个就叫做投名状，这个叫诚意。来，过去张荣卫挺谁？郭台铭欸。那你会说宇轩不对啦，因为张家俊当不分区，所以他回来国民党。好好好，我接受你的说法。那我问你，傅昆萁咧？傅昆萁说本月10号要成立联合竞选总部大会。傅昆萁说要力挺侯友宜。各位你不要误会哦，傅昆萁以前怎么样？对侯友宜有怨言的欸，跟侯友宜处不来的欸。来，我来分享一个最新的，这是他的采访通知。来，各位你看一下啊，马上给你看傅昆萁哦。来哦，中国国民党花莲县。哦，这个网路是安那，我真正是透回。这个网路是安那，各位不好意思哦，我们这个设备简陋，含摄好不好？傅昆萁耶，哎，各位，我没关系，拉跑。我跟你讲，过去傅昆萁呢，就是曾经为了侯友宜，然后侯友宜说党内不能允许有什么黑道、黑金什么的哦，然后反正两边闹得不可开交。那时候傅昆萁反正台面下就吵得乱七八糟、一塌糊涂，然后后来呢就跑去跟郭台铭合作了，按住郭台铭，结果连傅昆萁都回来了。你跟我讲傅昆萁有什么好处吗？这个说不过了吧？对不对？那傅昆萁为什么这时候要说要帮侯友宜在12月10号花莲办万人造势大会？各位，在花莲不简单啊，花莲能够画住也叮当，或者说你要讲花莲想要叮当，就只有一个人嘛，就傅昆萁嘛。所以而且12月10号代表这件事情已经磋商已久了，那傅昆萁也愿意帮忙 哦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哦，这个重点在这边嘛。来，开出来，来，你看哦，中国国民党花莲县采访通知啊，这个噔噔噔噔噔，决战花东万人誓师，国民党副总统暨花莲区立委联合大会，侯友宜、赵少康、马英九、朱立伦、傅昆萁、王鸿薇、游玉兰、郑天才、许正伟，这个叫做全员大集合，欢迎媒体到场，踊跃采访报名。你说哇，吓死了，奇怪，傅昆萁挺，你说好吧，那傅昆萁至少好歹是国民党的，那我就问周典论呢，为什么周典论也要回来了？现在最重要的是周典论都回来了，周典论是郭台铭在全台湾联署百万份的联署大将啊，周典论啊，他这篇没什么写啊，但他没搞清楚啊，周典论才重点啊，周典论是郭台铭的心腹啊，现在最重要的一把手啊，周典论都要来挺侯友宜，这代表什么事情？
这三个人加起来就不是巧合了，代表是郭台铭已经递出橄榄枝要挺侯友宜，所以才会有接下来的这些变化嘛，国民党才会递出善意嘛，所以这个叫做双向沟通、双向联系嘛，代表两边已经讲好了，各位，你要看懂啊。那我给你看用民调，你就懂了嘛。在看民调之前，我们先看郭台铭。来，我来问各位一个问题。我一讲就懂了，你会好奇说，对，好，我理解郭台铭想要帮国民党，国民党也跟他有意一搭一唱，但是那国民党这样做合理？因为为了要冲刺选票，团结所有可以团结的力量，让所有人回到家里面大团结，但是郭台铭为的是什么？对不对？这个问题来啦，郭台铭已经下车啦，他为什么这时候要回来？来，这个时候就要回到这个关键，这个11月23号里面在上统计课，我们在外面喝咖啡这张照片。来，各位，我来问一个问题咯，来提问咯。觉得郭台铭当初君悦饭店的下台身影，好看的打加一，觉得难看的打减一。觉得郭台铭当初这样子啦，你觉得这个下台身影，好看的打加一，难看的打减一。来，现在刷起来。好看的打加一，难看打减一。好看的打加一，难看的打减一。哦，大家都打减一加一，也有加一啦，也有加一，大家都不完美嘛，对不对？啊，突然说他尿遁，然后后来再吵吵闹闹的，然后又跑回去跟柯文哲，你看我看你，然后跑到2538套房拍几张照片。各位，你知道重点是什么吗？对于我们一般人是还好啦，哦，对于我们一般人就是说，反正我不想选的，我能够下车我就阿弥陀佛的嘛，对不对？哦，不要找我麻烦。这个剪掉，不要在那边查，富士康不要开闸，哎，我就阿弥陀佛。No， 这不是郭董的思维。郭董是什么？霸气总裁，霸气总裁郭台铭，对不对？至于郭董而言，当初这个叫做应急，应急啦，先该挂个供啦。但是等到他回到家里之后，会想一件事情啊，唔对呢，安尼无水呢，对不？就像你跟你的这个另一半去登记结婚之后，那个时候怎样？口袋空空没钱嘛，登记结婚就好了嘛。等到你五这个事过境迁，身家几千万的时候，你会想说什么？我要补办婚礼，因为这样才好看。有没有这种状况？有嘛？所以郭台铭这个叫什么？补办婚礼啊，只不过这个婚礼唱的不是蓝，不是侯科啦。这一次补办的婚礼要唱的是什么？是蓝锅啦，懂了吗？至于霸气总裁这个身影根本不够漂亮，所以接下来会怎么发展？当国民党提出了郭台铭提出的这六点，我们独家揭露的信件，他会告诉你一件事情：国民党愿意，这个就是求婚情书，你要嫁我不？国民党会说0到6岁郭家洋，我愿意。全民 AI 我愿意，次世代核能我愿意，社会住宅我愿意，除弊新力我愿意， Stop Reset Restart 这个就是要政党轮替，我愿意全收。请问这时候合不合情合理？再也共主郭台铭，哦，国民党就这样收下来了嘛，就来站台了嘛，郭台铭就出现了嘛，双边就你签我，我签你了嘛，大团结大和解了嘛。原来好的益生菌真的可以帮助入睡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是国家认证 AB 克菲尔益生菌，含七种有身份证的专利活菌，能产生伽马、色氨酸等助眠因子，难怪吃了更快入睡，夜睡得更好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也是台湾市场上唯一添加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产品。
这是由台湾知名的大学技转，对季节敏感、调整体质的朋友真的是一大福音。还有这只还添加被称为超级食物的羽衣甘蓝萃取物，不少研究都指出十字花科蔬菜有助抗炎及防癌，像是羽衣甘蓝含有高量的叶黄素、贝塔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K、 维生素 C、 叶酸等丰富营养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专利制成，无塑化剂、无重金属、无人工添加物、无410项农药、无香料调味剂、无防腐剂、无色素，七大保证、七大认证，觉得好安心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， feel good。快点购下单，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